半夜一名女子在水中大声叫喊，居然是坠落公园大排沟，民众赶紧通报救人。摔下五米深水沟，爬不上来。搜救人员到场，女子却不甩劝说，还大吼大叫说要找人，全身湿透透，半身进水，站在水中央，越走越深。消防弟兄跳下河堤，借护她爬上岸。大家帮我处理一下来。我看一下，帮你擦干净。好不容易把她救上岸，女子满脸血迹，还不忘记狂撸警消，要找她男朋友来。疑似情侣吵架，女子心情不好，摔进大排沟，想要男朋友来救。抢救人员立即架梯下去查看，发现女子有额头撕裂伤约2公分。上河自行行走。一号凌晨，在嘉义信义路公园，32岁女子掉落大排沟，摔得头破血流，还一直要男朋友来，但她人根本不在现场，救护人员只好哄她送医。记者嘉义报道。